逆缘为缘多，该如何对待和处理？问：在家学佛逆缘多，怎么对待和处理才如理如法？如家人不许在家拜佛、念佛、看佛经怎么办？答：在家居士有家庭责任和工作责任，你得要承担，要敦伦尽分，然后随分随力地把时间用在修习佛法上，你要安排妥当。家庭也要保持一种和谐的关系，不能一学佛就把家庭关系搞得非常紧张，甚至分裂，这个不好。或许家庭成员对你学佛不能理解，虽然他不理解，但我们要理解他的不理解，因为在中国，多少年来宗教信仰都是被边缘化的，大部分人不了解佛法讲什么，所以他一看你信宗教就以为你是迷信，是消极，那怎么办呢？你这时候得理解他这种不理解，同时就是默默地来修行自己的功德。要知道，你的家人是什么？家人就是你心里变现的境界。你只要自己修行好了，使自己这颗心更为清净，更为平等，更为慈悲，更为圆融了，那么家人就在你这个心的转变过程当中，也会慢慢的潜移默化的转变。你不要跟家人产生对立态度，如果他造成种种的障碍，我们正好借机成就自己的波罗蜜。忍辱波罗蜜，世间肯定有很多的烦恼，当下你要观破这种烦恼，通过这些不如意正好成就自己的厌离心。如果没有这个逆缘环境，人的厌离心还出不来呢，所以要集烦恼为菩提。就好像维提西夫人碰到儿子要杀他，这好像是一件令人很痛苦的事情，但是就由于这个逆境成就了他厌离娑婆心、求极乐世界的心，最后他上品上升了。所以维提西的儿子可不是成了他的逆增上缘吗？可不是成了他的大善知识吗？因此我们在世间碰到一切冤家对头都得感恩他，他成就了我的厌离心，我以后成佛了要度他。你千万不要跟他冤冤相报，